这国补的尾声，家电618已经过了一大半了，冰箱的销量排行榜基本已经锁定了。看看新房子买大冰箱，大家都买了哪些？这份榜单我是统计了450升以上的冰箱，因为是新房子用嘛，没买的抓紧抄作业。让我来看一下，第3名荣升517，价格是3200块钱，容量是517升，没有虚标，尺寸呢只说宽度啊863，看你家能不能装。然后开门方式是一个法式的冰箱，蒸发器注意了，双系统双蒸发器，然后进位能力是目前的1级，就是离子主动进位，他们家的 IDP 的主动进位。看这一项啊，轨道，很多冰箱看起来大，但是用起来的话塑料感十足。其中有一个原因就是看哪些抽屉用了轨道，用轨道的就是像这样一样丝滑，没用轨道的有磕磕绊绊。荣升的517是在它的法式冷冻区用了2条还不错的静音磁吸轨道。特殊功能里边有一项制冰，这个冰箱没有。母婴空间是搭载了的，每家都有特殊保鲜功能。荣升家的是零下31度的冰封锁鲜，就是冷冻区的温度可以做得非常低。来看第2名，海尔的485，这个冰箱价格是在3800到4200之间来回波动，容量485升，宽度是标准的830，大家记住这个尺寸，这个尺寸其实是大部分冰箱的一个黄金尺寸。同样是法式开门，双系统双蒸发器，除菌进位是海尔自家的 EPP， 也属于1级的离子进位，主动进位啊。这台冰箱的轨道也是在冷冻区只有2条，那制冰没有，母婴空间有。海尔冰箱的特殊点在于它的这个抽屉是足氧的干湿分储，这个是他们家的专利。冷藏区的保鲜功能比大部分冰箱要好一点。来揭晓第1名，美的的550，价格呢在国补之后呢是5900块钱，容量523升，这里实名 diss 啊，名字叫550，容量是523，打个擦边球，宽度833毫米。法式冰箱同样的双系统双蒸发器，搭载的是美的自家的 PST 1级，也是离子进位。前3甲的冰箱在除菌进位这块其实大同小异，每家命名不一样，实际上都是属于正负离子的主动除菌进位，都属于1级。美的的550冷冻区也是同样的2条磁吸轨道。来划重点，这台冰箱是搭载了全自动制冰的功能，说是制冰其实是补冰，这里有个水盒，下边接冰，只要有水的情况下，冰没了会自动补，这个功能对喜欢喝冷饮冰咖的这个家庭可能会比较友好一点。来看他们家特殊保鲜，冷冻区零下30度的深冻速冻，冷藏区的这2个抽屉呢，一个是变温的母婴空间，一个是高保湿空间。前3甲给大家揭晓了，说一下今年的一匹黑马 Como 的520，线下国补之后卖9000，线上卖7900，容量亮如其名，没有虚标，520升标准的黄金容量，宽度833，法式冰箱双系统双蒸发器。然后来看一下啊，这台冰箱的除菌进位搭载的是 DPS 家的高能离子，除菌进位的效率会比普通的1级进位还要高1倍不止。划重点了，这台冰箱的实际体验啊是完全没有塑料感的，看着冷藏区全部用了金属覆盖，好处就是整个冷藏区里边温度可以做到特别均匀。另外一点值得提的是，它把掏空面板放在了这里，整个冰箱的质感是有比较大的提升，尤其是在开这个抽屉的过程当中，拢共搭载了6条磁吸轨道。很多网上诟病大尺寸冰箱有塑料感这种情况啊，在 Como 520上是没有任何的塑料感可言，高配就是高配，同样的自动制冰功能，同样的母婴空间。然后这台冰箱的特殊点在于有一个红蓝光养鲜，这个养鲜功能其实就是利用红色和蓝色的光相搭配，产生紫外线，让蔬菜可以产生光合作用，活得更久一些。实际体验，普通的黄瓜呀、车厘子放在冷藏区1个礼拜左右就会蔫巴，失去脆劲，失去口感。搭载了红蓝光这个抽屉里边的水果蔬菜，可以延长1倍的时间，2个礼拜左右，黄瓜依然能保持比较脆爽的这种口感。